完美而美丽，因情感而真诚，因脆弱而自由。俺们打个啥呀？鱿鱼啊！全军出击，并非所有光芒都是赐福。我这是什么？杀马特。障碍家族，莫干辣。我曾经也有恩典，现在我只打个鱿鱼，真好，鱿鱼，我就喜欢那鱿鱼。啊，地沟油，平 A， 平 A， 平 A， 啊，地沟油，打你个鱿鱼丝儿，地沟油，平 A 鱿鱼。都有低沟油，插个眼儿的低沟油。低沟油是个样儿，抠一下，平 A， 低沟油。我学会人自强，平 A。地沟油，重抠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干啥呀？吓死我了！地沟油，鱿鱼可以杀呀！那致命点燃地沟油。先地沟油一下，然后吃饼干啊、嗯！地沟油升级，重抠，回家仪式的章节。拽我没用，我直接到家了。送我五块钱，来个五块，痛苦就是恩典。鱿鱼没了，
虽然游戏的 bug 啊出现是很正常的，我觉得，但这个版本确实这个 bug 太多了。自从这改版以后啊，一个接一个，那都不带重样的。低沟油有点太多了。低沟油，重抠，低沟油，不要将黑暗混同于邪恶。新版 bug 还没修完呢，破败之王来了，又全是 bug， 各种各样的啊，皮肤眼儿。野怪英雄，低沟油，重抠，低沟油，我走在地上才能感受到大地的每一处裂痕。吃个药，平 A 低沟油。区很猛烈呀、啊，试试我的地沟油吧，鱿鱼丝儿。没关系，让他来。抠，那低沟油，吃饼干闪现，好抠，那重抠，低沟油 ，nice， 花五吧，啊？问问我的队友同不同意？鱿鱼要干啥呀？鱿鱼，低沟油，重抠鱿鱼。那鱿鱼旁边没有鱿鱼丝儿啊！哎呀，不行啊，他有闪现呢！我操，这波不杀敌了吗？哎呀，这波咋没给自己套盾呢？哎呀，真傻逼！这玩意儿能一样，他没办法减速啊！哎呀，哎呀！真傻逼呀！把你喊的，我给忘了。我经历过更可怕的事情。我套盾，他连魂儿都拉不出来。你确定吗？你确定吗？这个 E 能挡他拉魂吗？我感觉好像不能。自己选的路，你确定啊？如果一会儿我们试一下，他拉魂能拉出来，给你自己一个嘴巴子，行不行？给自己一个嘴巴子。
来，去。漏洞，低沟油。啊！原来不，那为什么不早说？我操！我还以为他能拉出来呢。给我一个嘴巴子，给我嘴巴干什么呀？我也没降啊。我可没降啊，我只是说我不知道，我没有说我知道啊，我可没说我知道。哎，地沟油，难受不？哎呦我这也太克着鱿鱼了，我发现了地沟油。给大走位，重坑重低沟油，平嘞平嘞平嘞，低沟油。那我可老克着鱿鱼了。哎呦啊，居然有闪现。Shut down。 哎，可恶啊，帝国会感谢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。 西地还一会儿再说吧，先这么地儿吧。来个美甲窃魂卷，因为五块钱丢了300元，没关系，你这波不把它打出来闪现，下波它不闪现还得好吗？没关系啊。让他早用早吸地。为什么时间过得这么快呀？看看鱿鱼搁哪呢？换人了，换阿卡丽了。阿卡丽好像也没啥用，没用啊，鱿鱼。居然是我的一些打，我都没想到，差200块钱，打个蛤蟆，
重口鱿鱼，低钩油。这波清完赶紧回家，要开始我们的美甲窃魂卷了。先来个皮孩，再来个美甲窃魂卷。这把就拿下。小龙团。赶紧来小龙团战。哎呦，我鱿鱼！重抠鱿鱼，低钩鱿。重抠凯也，哟，这抠没中，有点让我失策了啊！一钩油吹中二十五层美甲窃魂卷，我来了，没人守是吧，给我上高地来，他重抠一钩油，为什么塞纳死的这么快呢？低钩油，重抠，平威给大，倒点盐，低钩油，没什么人呢。还好我们美甲窃魂卷是零层，这要美甲窃魂卷层数有点高，这就亏了。还好我们是零层，屏障用不上，中推就可以了。关键是中推的人儿不太行，老让人秒，这就不行。我的翅膀早已忘记了。哎，不用守，直接来来来来来，掏的。重抠，啊，低钩油套盾，重抠给大，给大套点盐，低钩油，这不就完事了吗？啊，重抠，啊，低钩油。抠死，低钩油。好的，哎呦我，这铁男的大确实是行啊！最终，这不十层美甲窃魂卷了吗？很易这一点。打个蓝 buff。
给个蓝 buff 吧，没有功劳咱也有苦劳啊，你说是不是？打了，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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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打呀！那没视野为啥不打呢？这有啥不好打的呀？这还不打，天！这鱿鱼，那地沟油。地沟油重抠。地沟油重抠。平A。平A。地沟油。他重抠，平 A， 平 A， 哎呦我的妈呀！我417，你385，我觉得算了，还是闪了吧。这385咋跑那么快呢？回家了，1300。先来个鬼书，再来个大棒子。我不掩饰自己的痛苦，而是将其化作武器。中推呀。这边 ADC 杀了10个，但是没什么用。阴影中并没有你想象的那么黑暗。地沟油，给大抽中地沟油。我想知道那队友都上哪去了，快跑啊，快跑！地沟油重抠，来，该我了吧？啊，地沟油平 A， 25层美甲窃魂卷，沟油，地沟油，重抠接点连接大，重抠地沟油，开盾，救命啊！那进怎么出水银了呢？哎呀，我的美甲窃魂卷呢？点炎轮的吗？要不下路怎么能崩呢？打大龙吧。
的残缺，恰是光荣的。推上路啊，中路能推下来啥呀，直接推基地呀。都中低沟油套个盾，都中低沟油，你在干什么？再抠中，哎呦啊，哎呀，阿卡丽，给你个地沟油。